大家好，我是玛利亚。这么久没有拍视频，非常抱歉，因为我不是专业的 YouTuber， 也不会剪辑视频，所以我上次拍的视频的质量觉得非常差。一开始的时候，我还会抽出来时间回复大家的留言，但是后面是因为工作太忙了，所以就没时间，没办法回复大家，对不起。我上次拍的视频是因为看到了乌克兰的新闻，当时新闻上说，现在香港那边的情况变得很混乱，机场暂时停止运行，也不建议大家去旅游。我当时非常激动，所以就拍了上一部的视频。有人说我拍上一部的视频拿了钱，但是我上一部的视频唯一的收获就是认识了很多中国的朋友们，比如知识大哥。我跟知识大哥吃了饭聊天，他真的特别绅士。我希望以后我能认识更多像知识大哥这样的中国朋友们，因为我想更了解中国的文化，也想把中文练得更好一点。上次视频，大家留言问我很多问题，比如我的家乡现在的情况是什么样的，乌克兰经济最近怎么样？还有一些人问乌克兰的女生喜欢什么样的男生。因为问题很多，所以我想一个一个来回答。后面大家要是有什么想知道的，也可以在 YouTube 给我留言，或者在微博。我以后每一期发的视频就会回答大家的问题。而且我以后尽量每个星期发一部新的视频。我家乡现在的情况比之前好了一些，因为前几年一直在打仗，所以很多人都搬走了。留在那边的人大部分都是没有钱或者没有外地朋友的人。我的表哥一家人还是在多涅茨克那边，他跟我说他们那边超市里面基本上都买不到什么东西，所以他们一能看到有能帮助他们生活的东西，比如面粉或者纯净水，他们一次就会买的很多。但是他们那边没办法用我们的格里夫纳，所以大家都用的是美金或者欧元。我上个月回去了我的家乡，但是那边的治安不好，所以家人都不让我出去，我也没有给大家录到比较好的素材。但是我以后会请我的表哥给我们拍一些多涅茨克那边的照片和视频，我以后再分享给大家。我记得一直到战争的消息的时候，我还在上高中，当时的场景我记得非常清楚，很多人和车沿着路走。我的妈妈还收拾了家里几件衣服，拿了我们家所有的现金，跟我说一定要跟着她和爸爸一起。我还问了，那我们家里所有的东西都不要了吗？他一听到这些，他就很生气的跟我说，命都没了，要这些东西有什么用？我想在晚上做噩梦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也会梦到当时的场景，特别可怕。动乱和战争真的是最可怕的事情，如果可以，最好不要经历。从革命以后，我们乌克兰的经济一直都不好，就是所有人的工资没有变少，但是货币贬值了。比如我的爸爸妈妈都是老师嘛，他们2个人的工资加起来会大概1万格里夫纳。在革命之前，1万格里夫纳相当于大概9000人民币。但是现在这样的工资
差不多就不到3000人民币。下一个问题，很多人还问了我，乌克兰的女孩子喜欢什么样的男生？其实我觉得所有的世界上的女孩子都是差不多的，大家都喜欢独立的、浪漫的男孩子。我的大部分朋友们都是女孩子，所以我们也经常讨论男生。大家都希望要一位比较独立的男朋友，因为毕竟你是一个家庭的核心，你要是自己不努力、不独立，那女孩子怎么会想和你谈恋爱和结婚呢？大家还有什么别的问题的话，也可以在 YouTube 或者在微博问我。因为上次拍的视频，很多人问了我的联系方式，所以我注册了新浪微博。现在大家也可以在微博联系上我。我们今天先录到这边，拜拜。